路加福音第20章。有一天，耶穌在殿裏教訓百姓，講福音的時候，祭司長和文士並長老上前來，問他說：你告訴我們，你仗着什麼權柄作這些事？給你這權柄的是誰呢？耶穌回答說：我也要問你們一句話，你們且告訴我，約翰的洗禮是從天上來的，是從人間來的呢？他們彼此商議說：我們若說從天上來，他必說你們為什麼不信他呢？若說從人間來，百姓都要用石頭打死我們，因為他們信約翰是先知。於是回答說：不知道是從哪裏來的。耶穌說：我也不告訴你們，我仗着什麼權柄作這些事。耶穌就設比喻，對百姓說：有人栽了一個葡萄園，租給園戶，就往外國去住了許久。到了時候，打發一個僕人到園戶那裏去，叫他們把園中當納的果子交給他。園戶竟打了他，叫他空手回去。又打發一個僕人去，他們也打了他，並且凌辱他，叫他空手回去。又打發第三個僕人去，他們也打傷了他，把他推出去了。園主說：我怎麼辦呢？我要打發我的愛子去，或者他們尊敬他。不料園戶看見他，就彼此商量說：這是承受產業的，我們殺他吧，使產業歸於我們。於是把他推出葡萄園外殺了。這樣，葡萄園的主人要怎樣處置他們呢？他要來除滅這些園戶，將葡萄園轉給別人。聽見的人說：這是萬不可的。耶穌看着他們說：經上記着，匠人所棄的石頭，已作了房角的頭塊石頭，這是什麼意思呢？凡掉在那石頭上的，必要跌碎。那石頭掉在誰的身上，就要把誰砸得稀爛。文士和祭司長看出這比喻是指着他們說的，當時就想要下手拿他，只是懼怕百姓。於是窺探耶穌，打發奸細裝作好人，要在他的話上得把柄，好將他交在巡撫的政權之下。奸細就問耶穌說：夫子，我們曉得你所講所傳都是正道，也不取人的外貌，乃是誠誠實實傳神的道。我們納稅給該撒，可以不可以？耶穌看出他們的詭詐，就對他們說：拿一個銀錢來給我看。這像和這號是誰的？他們說：是該撒的。耶穌說：這樣，該撒的物當歸給該撒，神的物當歸給神。他們當着百姓，在這話上得不着把柄，又稀奇他的應對，就閉口無言了。撒都該人常說沒有復活的事。有幾個來問耶穌說：夫子，摩西為我們寫着說，人若有妻無子就死了，他兄弟當娶他的妻，為哥哥生子立後。有弟兄7人，第一個娶了妻，沒有孩子，死了。第二個、第三個也娶過他，那7個人都娶過他，沒有留下孩子就死了。後來婦人也死了。這樣，當復活的時候，他是哪一個的妻子呢？因為他們7個人都娶過他。耶穌說：這世界的人有娶有嫁，唯有算為配得那世界與從死裏復活的人，也不娶也不嫁，因為他們不能再死，和天使一樣。既是復活的人，就為神的兒子。至於死人復活，摩西在荊棘篇上稱主是亞伯拉罕的神、以撒的神、雅各的神，就只是明白了。神原不是死人的神，乃是活人的神，因為在他那裏，人都是活的。那裏或作看來。有幾個文士說：夫子，你說得好。
以後他們不敢再問他什麼。耶穌對他們說：人怎麼說基督是大衛的子孫呢？詩篇上大衛自己說：主對我主說，你坐在我的右邊，等我使你仇敵作你的腳凳。大衛既稱他為主，他怎麼又是大衛的子孫呢？眾百姓聽的時候，耶穌對門徒說：你們要防備文士，他們好穿長衣遊行，喜愛人在街市上問他們安，又喜愛會堂裏的高位、筵席上的首座。他們侵吞寡婦的家產，假意作很長的禱告。這些人要受更重的刑罰。